被我发现了吧？又背着我藏好吃的。赶紧把鸡蛋藏起来，不然一会儿又吃不上了。再给你做个芥末鸡蛋，让你天天抢我东西吃。我给你做饭，你却偷偷藏好吃的，不行，我得想办法换回来。我礼拜刷完了，你就老要礼拜刷呗。你最早呢？我炒的菜了嘛。机会来了，抓紧时间来个偷梁换柱。哎呦我的妈！他怎么会有鸡蛋？又来一个，我咋有点儿蒙圈呢？这都应该是我的蛋啊，换来换去的，把好吃的都换走了。咋变成小肠了呢？造孽！这大肠怎么也到他碗里了？哎呦我的妈！真是赔到姥姥家了。居然有个鸡蛋！今天专门给表妹带了一只10几斤的母猪，看一下表妹到底是啥反应。表妹儿，哎，谁在喊我？哇，这么大一只乳猪啊！我来就来嘛，干嘛还带东西啊？老公，拿个盆出来。先给猪洗个澡。
找个理由让你回头，看最后还是让你走。你说分手的事就不要泪流。给它改个花刀，方便入味儿。最后关头，而你却已忘记的时候，我也找对。先给它放上一点盐，最后还是放了手。再来一点料酒，就不要让再放入葱蒜，给它做个全身的死泡儿。把开水里面加上小苏打，然后加入苏打的水，给它淋一遍。一会儿烤的时候，这个皮就会特别的脆。现在我们给它晾10分钟。晾好了，哎呀，给它拿去绑上，准备开烤。哥，你什么事要二姐？你嫂子身体不好，过段时间再说。给让嫂子减点肥肉，看她多胖，那么胖怎么怀上呀？我觉得不胖呀，挺好的呀，前凸后翘的。你想过没有？现在都170了，等怀上生的时候200多了，到时候你抬都抬不动。又没叫你去帮忙抬，给它刷一层菜籽油。我跟你讲，这回又是赵导去偷懒去了，说是给我们带的桃子，还不是让我们2个在这里干活，说白了就他老婆想起。说的不错啊，你就是个老好人。猪已经烤好了，先撒上去。再撒上辣椒面。来切个饼。来，小心点。小妹儿，我还是给你切个腿吧。哎呀，我们哪配吃腿呀？我就吃个猪脑壳就行了嘛。老公，明天吃什么？